今天又来上泰 Festival 了啊！为什么来呢？因为这个上泰 Festival 又整活了，它是全清迈整活最多的一个商场啊，也是我最喜欢的商场。就时不时就搞一个什么节，这个节那个节，什么美食节啊，乱七八糟的啊。这次他弄的叫做什么亚太美食节，我好像是说是亚太吧，但应该是日系为主的。你说好不好玩呢？我也不知道。但以我的经验啊，就你也不能有太大的期望，但反正就玩一下嘛，体验体验。然后闲着也闲着，对吧？哎呦，下面在唱歌了，好吵，看看。哇，那么多人，选美是吧？感觉选美还是有什么他们泰国的那种歌手啊，让我看看。不知道是哪个泰国明星啊，好多人啊，是不是明星？还是在搞什么呀？应该是的，像是一个比如年轻人喜欢的组合。哇，这些女生疯掉了。不知道是泰国的什么组合啊，反正在年轻人里面应该挺有人气的啊。反正太吵了刚才啊，现在那个到楼下声音轻一点啊。然后刚说到哪里了？我忘记了啊。反正就是我们呢，现在就是去这个，它这儿有一个叫亚太，我不知道是不是亚太啊，一个美食的一个集市吧。往前走走看啊，然后吃点东西吧，也不知道好吃不好吃。参加的就是这个亚太 Festival 啊，说是亚太，还是偏日本的啊。泰国的女孩子们挺疯狂的啊。但这个组合呢，我问了一下我们家打扫房间的阿姨，她不认识。好吧，我们还是管好自己，照顾好自己的肚子吧，吃东西。我有一种预感啊，店呢70%、80%还是原来的那些店，就是泰国的集市文化，就经常就是，你跑来跑去，发觉那些人啊都是那些人，吃的东西也都差不多。不过每次来都你还是蛮开心的，大概就热闹吧。有时候你也不是真的图着要吃到什么山珍海味美味的东西，对吧？然后主要就是为了好玩，凑个热闹。看看泰国人那么开心，你也挺开心的。哎，你怎么已经有东西吃了？那我们先找个座位，先把座位找到了再去买吃的。啊，没有座位啊！哎呀，怎么办啊？他们这次放的椅子太少了，完全不够坐哎。来的人那么多，椅子就放那么一点点，运气不错啊。话没说完，几分钟就找到了一个座位，站到了。我觉得他们这个节可能是配合日本旅游开放弄的啊，因为泰国人你们知道，对日本人还是好感蛮好的。你看，这是 top 5的日本美食：寿司、刺身、sashimi、sukiyaki， 这是寿喜锅的意思吗？东布里，这是什么 ？teppanyaki 哦，铁板烧，tepan，这应该感觉是有点中国的那种啊，这个音译在里面 tepan 铁板。我去找点吃的吧。这儿有个北海道的，像是那种盖饭还是什么？北海道的那种刺身冻，海鲜3色冻。让我想起了之前在小樽玩的时候吃的好爽啊，那儿的海鲜冻真的超爽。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虾？这种就有点泰国了啊。这个是我要吃的生腌，但我不知道，有点想吃，又怕拉肚子。还是想要挑战一下生腌。然后实在不行让夏小姐也吃，夏小姐也爱吃这个。100泰铢买了这么一份，20块钱，再买点其他的。有些什么好吃的吗？这是什么？芝士土豆泥。哇，这个满满的热量。
是什么卷？什么卷？看起来像是铁板烧，其实是很泰国的那种东西。就很多东西确实也都差不多啊。就都是之前如果上次我也拍过一个他们开的一个什么美食节的一个东西，也都是这些东西啊。有没有一些不一样？我都想不出来有没有哪是特别不一样的。啊，这个我蛮想吃，但看起来就很辣。我现在胃不能吃辣的，吃辣的晚上就胀气，只能看看。哎呦，我还蛮想吃这个东西，海鲜意面，草莓50泰铢一小碗。哎呦，泰国现在这个草莓挺贵的，而且我觉得这草莓品质一般。再看看也没什么。这里就不是日本的，好像都是些泰国的东西啊，好像它也分区的啊，日本区、泰国区、韩国区，大概。先兜一圈，我想吃的吃不了，能吃的呢就不是特别想吃，那又是生腌这。还有啥？不行就买点烤串吧，烤串也挺好吃的，泰国烤串还不错。这烤鱿鱼，就是这烤大肠，烤大肠不错，来点烤大肠和这个不知道是什么猪肉还是什么肉。来了1刻钟，对，总算轮到我了，再去买点其他的吧。对面还有没有什么店？那还有个店，看一下。哎呀，那家烧烤店的生意是辣好啊！哦，好想喝啤酒，但开车不能喝。这里是韩国区，哎，是韩国区吗？不是，也是日本的咖喱饭。我要再去吃一个什么饭？喂，这个也还行，看着。这是什么？yakiso 吧？有买一份这个吧？萨瓦迪卡。能。You have wait for 15 minutes. 15 minutes 啊 ？15 or 50? 15. OK, I wait. Thank you. 要等15分钟，我还在说50分钟，我吓一跳。哎呦，生意蛮好，小姐姐蛮漂亮的啊。不好意思拍人家，脸皮薄。这座位紧张啊，所以说。那个大家一定要有人看座位。我本来想把这些东西放过来再去买一点的，但夏小姐和那个 Joey 也要去买吃的，好吧？现在轮到他们，等他们回来我再去买一点，先吃一下我这里的东西。先来一个这个烤串嘛，他们排队排的那么多人，应该蛮不错的。吃大肠啊，我还蛮爱吃这大肠的，但是啊，他们这儿。它的那个酱汁我不敢吃，它泰国的那种绿色的酱汁特别怪，知道吧？我是吃不惯。他不知道他撒盐了没有？有一点点咸味，要么就腌过，要么就他撒了一点盐。下次再来这应该是带点自己带个小瓶子，里面弄点什么孜然粉啊什么的，自己撒在上面吃，还不错，烤的确实还可以啊，很香的大肠，然后没有那种臭臭的味道。可以啊，这大肠烤的相当可以，怪不得。这个是生腌，我就买了2样东西啊，然后，哎呀，不敢多吃，但是太馋了，稍微吃一点嘛，一点点应该问题不大。他们还给你配了一个紫菜，以前吃生腌没见人家配紫菜，不知道是不是让你包着吃的。尝，哎呦，这苍蝇都来了，尝看。一般，这三文鱼一般。我看看它配的这个虾怎么样？有点淡，它这个生腌的配的料是不是很入味？可能它还有一个这种蘸酱，但是太湿了，我不是很想蘸。其实有点酱油也可以，它有点淡。三文鱼有点软烂，就不是那种。好的那种有点 Q 弹的那种，三文鱼一般，虾还行，不过没有到不新鲜的程度啊。你告妈妈我想吃和牛，我说哦好啊，然后我俩就去啃了，那叫 steak 晓得吧？OK， 吃完了放大去，人家3000多泰铢，1公斤，走了我不怕。
这地方还搞那么高级，那你现在吃什么？吃个面啊。走了，我不配。很有自知之明嘛。可能拉片。好，又轮到我了。夏小姐刚才回来了，我再去看看刚才想吃的一个那个叫什么来着？也不叫铁板烧了，名字时间叫不出来。铁板烧炒面炒乱七八糟的那种，他们很多地方叫什么横滨烧、叉叉烧、叉叉烧的一个玩意儿，现在还有没有？有的话再点一份。这份应该是我的了吧？啊 ，Thank you， 卡。先放到夏小姐那儿，捧着这个不好去买其他东西。然后泰国这次怎么说呢？跟2、3年前比，2年前比，然后有2大不同，就是这个电子支付啊，以前就出来还是得大把小把那种现金硬币都揣着，现在基本上包括泰国人啊，他们也都是用扫码的，没有我们微信支付那么方便啊，但也算还可以。就你要打开那个银行卡，再 scan Q 啊，再扫他们的码，微信更方便一点，因为他们银行还有个输入私密码。再去买一点其他的，这就Joy小朋友说的和牛串，390泰铢一串，是有点贵。A3 的吧，估计 A3 的牛，A4 他们应该进不到，我猜。实在也找不到什么想吃的东西了，就少吃点吧，胃不好也不要吃太多。我看到你那个和牛了，另外地方有卖和牛串，390泰铢一串。你确实不配。是好吃的，我知道。好吃您就多吃点。来尝一下我的这不知道什么烧吧，我连它配的这什么东西我也不知道，看起来样子有点怪怪的。先吃个面，就标准的，Marco 都买一种炒面的那种酱，用那种酱炒出来。配菜不知道什么东西。要再去逛一圈吗？啊，要再去逛一圈吗？再买了那个和那个。哦，鱿鱼。鱿鱼就是有那种，他们给我带的这个橙汁还真是纯啊，纯橙汁，因为我在里面吃到都不是果粒了，是一整块的橙汁的肉了，还不错还不错，怪不得那么浓郁啊。好了，结束啊，反正这种活动呢。该怎么说呢？哎，先看看，前面有一堆有 cos 的，是官方 cos 还是有自己来这种日本节喜欢日本文化来 cos 的呀？啊 ，cos 的小姐姐，好，不妥嘞，就是这种节啊，其实没有什么太新鲜的东西，但是呢。因为它也是，一段时间搞一次嘛。那搞了的时候，你有时候就想着没劲就来逛逛啊。然后反正消费也不贵，很便宜的，也没入场费。我们今天花了多少钱？估计今天也就花了400泰铢吧。大家吃了点这种海鲜啊什么的。我是胃不太好，也不太敢吃太多。然后东西的品质呢，你也不能有太高的要求，马马虎虎啊。反正主要还是参与一下，玩玩，体验泰国人民的快乐生活啊！好，那就到这儿了。